小宝贝听故事。森林里的风铃守护者。在幽静森林深处，有一排悬挂在树梢的水晶风铃，风一吹就会叮咚作响。小松鼠皮可和小兔子露比是风铃的守护者。他们发现游客常在树下嬉戏，甚至用树枝敲打风铃，弄得破碎。不要敲那个，它是森林之声。露比严肃地制止。皮可对露比说，我们要怎么让大家爱惜风铃？露比想了想，不如请狐狸艺术家菲恩来教大家制作环保风铃，让他们知道真正的风铃来自大自然的礼物。于是他们邀请菲恩在森林中心开设风铃工作坊，教游客用落叶、松果及细藤编织自己的风铃。不到一天，整排水晶风铃被保护起来，游客们拿着自制环保风铃在林间漫步，聆听属于自己的森林之声。皮可笑说，当人们参与制作，就会更珍惜自然的旋律。